What? 喵喵。润儿 CPR 的对象不是躺在地上的演员，而是一件羽绒外套。我以为吐这么多水应该是后来加上 CG 的，但没想到幕后花絮吓一大跳。嗨，又到我们 Tipper 推播时间，我是 Demi。 每部剧和电影啊，背后除有 CG 特效的加持之外，他们的拍摄手法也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很多剧组呢，都可以把不可能变成可能，而演员们呢，总是可以把这些场景演得淋漓尽致。今天我们就帮大家整理了七部韩剧有趣的拍摄幕后花絮。一、还魂。上次我们介绍特效很厉害的韩剧时，片尾也有提到非常好看的《还魂》。这部剧不管是第一季或者是第二季，都有着大量的特效。通常在拍古装剧的时候，会租借或搭建一些场地、宫殿来进行拍摄。但是因为《还魂》剧情的关系，现场室内场景也会出现满满的 CG， 所以多数的画面都是在使用绿幕情况下拍摄的。哇，이렇게最敬佩的还是演员们，他们都要靠自己的想象眼前所有的东西，或者是剑会发光等等。내가그러는게아니라니까。不止非常考验想象力，也非常考验演技。第二个，财阀家的小儿子。去年年底由宋仲基主演的《财阀家的小儿子》讨论度非常的高，演员们的演技也都是备受称赞。내무섭다其中有一段剧是宋仲基和李新民在搭车时遇到车祸，有看过这部剧的人一定对这一段非常印象深刻。但你们知道这种撞击的戏是怎么拍的吗？从幕后花絮中可以看到，当导演 cue 了之后，车上三位演员立刻开始自己摇晃起来。拍完一喊咖之后，每个人都不停的大笑。之后在拍个人特写画面时，当宋仲基自己在晃的时候，李新民会缩在旁边，然后帮忙撒假的玻璃屑。换成拍李新民的时候，宋仲基就会在旁边帮忙撒。虽然是个非常惊险的画面，但是拍摄现场却是非常的欢乐。后来李新民上 Leo Quiz 的时候，也有提到这段拍摄花絮，还笑说自己跟宋仲基看起来两个人就像笨蛋一样。刘在熙也当场拜托重现一下，李新民还细心教导从哪边撞过来，人会先从哪边开始晃。이렇게막히면몸이일단은이렇게只是真的开始演的时候，李新民却是一脸尴尬，让现场工作人员笑到不行。宋明勇也就也让观众看到李新民非常可爱的一面。第三个，三八师机动队。徐仁国2016年主演的《三八师机动队》，其中有一个桥段也是徐仁国遇到了车祸，整个人在车里被撞得左摇右晃。그냥다죽는거라고그러니까后来徐仁国就在 IG 上面分享了这个拍摄花絮。棒。可以看到摄影师就坐在驾驶座旁边，开拍后徐仁国整个很卖力的摇来摇去，摄影师也同样拿着相机一起晃。只是一拍完，所有人也都忍不住一起大笑。毕竟现场看真的是太荒谬了。但是为了好的作品，真的是各种羞耻感都要抛弃啊。第四个，大力女子都奉顺。是由朴宝英主演一名拥有怪力的女生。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剧里面他展现力气的时候，可以透过各种道具或者是特效来呈现。但有一幕是朴宝英不仅要把朴炯植公主抱起来，还要抱着朴炯植奔跑。这对娇小的朴宝英肯定是一件难事，所以在幕后花絮可以看到，为了让朴宝英可以顺利的展现帅气的一面，他们只好把朴炯植用钢丝吊着。되게긴해이사람이这样朴宝英就可以顺利的把他抱起来。至于跑步的部分呢，剧组则是在朴炯植的屁股下加装类似轮椅的东西，然后两位工作人员在前面拉着跑，才有办法顺利的拍出如此有爱又逗趣的画面。Love you, love you, love you, goodbye,
第五个宁静海，韩国首部太空科幻惊悚剧《宁静海》，因为是科幻剧，所以用了不少栏目去做后制。아래기지의배경달지난공동을이용한직경사면도맞다기지의모습。只不过有些时候呢，为了在画面上看起来可以更加逼真，剧组也会想尽办法用各种道具或装置做出来，然后演员们再非常敬业的去演绎。제가이때까지연기하면서제몸에이렇게많은와이어를달아본적은처음인것같아요。像是剧中设定生物只要感染到病毒越水后就会开始源源不绝的产生水，所以人类感染后身体也会大量的排水，而演员们就需要表现出疯狂吐水的模样。当初在看剧的时候，我以为吐这么多水应该是后来加上 CG 的，但没想到看幕后花絮吓一大跳。因为剧组是直接接一条长长的管子到演员的嘴巴里，然后大量的灌水进去，让演员表现出吐出来的样子，难怪看起来特别惊悚有感觉，也大大的佩服演员们愿意接受这样的挑战。第六个，黑化律师。去年让大家疯狂猜谁是大老鼠的黑化律师，有一幕润娥到监狱后，看到有囚犯躺在地上需要 CPR， 他立刻上前帮忙。只不过在拍特写的部分时，润娥 CPR 的对象不是躺在地上的演员，而是一件羽绒外套。实际上演出正确的 CPR 会需要很用力的按压，一般来说除非画面需要，不然拍不到的部分就会用其他东西代替，否则被按压的演员真的会痛到不行，而且还要一边憋戏，真的是超级辛苦。心变都成功了，第七个，机智医生生活。就像黑化律师润娥对着一件外套入戏一样，在《机智医生生活》中也因为剧情的需要，有不少儿童演员客串演出。不过大家也知道，小朋友在现场比较不稳定，有时候他们一哭就没办法继续拍摄。机医有一幕是由最强绿叶连慧兰来客串，原先他准备和一个小女孩拍摄需要哭的戏，但因为小女孩突然感到很害怕哭了，没办法拍。为了不耽误时间，剧组干脆在床上放着一个兔子玩偶，然后连慧兰直接对着玩偶展开真挚的演技，说哭就哭。喵喵，你喵喵，我妈喵喵。这也让剧组忍不住在幕后花絮上字幕赞叹，不愧是信用性看的演员。另外像在妇产科的戏，因为不是那么容易找到孕妇来帮忙，所以有一场超音波的戏，剧组就请来了很完美的替身。사모님교수님한번뵈야할것같습니다。那就是拥有原度的男副导演。교수님한번뵈야할것같습니다。棒！幕后花絮更说副导演是被只要出借肚子就能获得10万韩元给诱惑，然后就乖乖躺在那个拍摄原肚肚。只不过可能副导演的模样太逗趣，让演员安恩珍不停笑场 NG。연기너무잘하셨어요。实在没想到这短短的画面背后有这么爆笑的故事。再来分享机一个小彩蛋，第二季医院内举办了各科的桌球大赛，曹正士遇到了超会打别科教授，直接被打个落花流水。No. 剧组为求逼真，是真的请来两位韩国桌球国手，其中还有获得奥运金牌的教练。只能说这个也太用心了吧。好啦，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帮大家整理的韩剧拍摄幕后。而我觉得只要你很喜欢一部剧的时候，你就会一直找他们的幕后花絮疯狂来看。像那时候还魂一跟二的时候，我真的找了超多花絮，我全部把它刷完的，太喜欢看了，就会有点小着迷的感觉。我们很想要分享这样主题，是因为想让大家知道，其实你们所想象中的剧并没有想象中这么简单，然后演员们付出的努力跟剧组他们付出的努力，整个导演的用心，整个都是在这些幕后花絮当中可以看到的，就是非常的佩服。